酷热的天气抵挡不了参赛者翱翔天际的决心，顶着艳阳，大家要在屏科大的草地上一较高下。县府秘书长黄兆崇特地到场为参赛者加油打气，并且颁发感谢状，肯定万安国小太阳能 UAV 推广中心的研发小组。黄兆崇强调，屏东县政府这几年来大力推动航空休闲科技向下扎根，在县内成立了12所种子学校，培养国中小学生对于飞行的职能，发展成为校园特色。透过这样的一个课程，可以让很多的学童呢知道说，原来是因为这么多的科学家这种锲而不舍、这种精益求精的那种求学的态度呢，终于让人类在空中飞行的梦想能够实现哈。所以这个就是我们办理这样一个理念教学、理念教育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目的。今天的比赛分别是教师组及学生组，分为初阶组和进阶组对决。首先登场的是进阶组的老师黄崇玉，不管是反向古巴八字、直线倒飞，或是复翼滚等高难度动作，老师操控自如，展现完美技巧。接着学生组的进阶赛也不遑多让，这位玩 UAV 飞机已有4年多时间的汤同学，操控着 F3A， 专注的神情可以充分感受他乐在其中。自从接触到航空课程教育之后，他对飞行产生兴趣，立志要飞上青天，当个飞行员。可能飞行员。是，那操作这个要注意什么？其实要注意人群，然后附近你其实不行什么高的地方，其实就是要在空旷的地方玩。对，有什么技巧？其实就是多练啊。就是因为搞飞机能够让学童们乐在其中，看呆板的传统课程不同，所以学生们非常享受，大家都在欢乐中学习。上课只能闷在教室，然后听老师讲课，然后上飞机课的话，我们可以出来飞飞机。近几年来，县政府鼓励学校朝多元化发展，成为特色学校，从游戏中带动学生的学习乐趣。航空教育推广4年多，获得良好成效，不但提升了学生上课的兴趣，更增加了科学、动力学等专业知识。它有非常多的空气动力学、结构力学以及呢控制力学要学习哈。但是不管任何的一个学问呢，都应该从基础开始哈。如果说呢，让小朋友呢从小呢就了解呢我们飞行器的一个特性，对他将来的学习呢会有一个很大的帮助哈。就今天的比赛，师生们不但可以提升飞行的技术，也展现了县内航空教育彻底落实的良好成效，有助于未来国家航空科技产业人才的养成。屏东新闻蔡丽华、汤新贵采访报道。